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三分人七分庄。伊的意思是讲，三分内财嘛爱七分西庄。咱生做啥物款是爸母生成的，毋过西装打扮是会使家己去学的。伫咧啥物场合应该安怎穿插，是一款礼数甲尊重对方的方式。比如讲，要找头路的时阵，除了内在，好势的打扮会互人较好的印象。事上若是装好水水，家己看到会欢喜，别人看到嘛真介意。所以讲，三分人嘛着爱七分庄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